是2把牌。对呀，自是16分，没有什么好考虑的，冲嘛对不。对？你现在这样子牌，你也胡不了，你胡了分数还远得很，怕什么呢？想多了没有用。哦，好吧你已经赢不了了，像这个牌3条就冲了，想听什么听什么了。只有林若瑶有机会，还不去争取机会。怎么会这样？我真的很没有想到会这样哎。所以这要升7吨吗？8分，扣1张。不用考虑了，这牌考虑什么？对啊，反正想什么？都已经是这样了。这牌胡不了高分的，做不了高分了。6条。6条，所以我现在就放松打的意思吗？现在就随便打嘛。无柄哦。4万。对不对？双宝，我就知道嘛，那个牌。9条，怎么啦？他是下车吗？你是下车吗？随便。5万。这样子打。最后3张牌，南风，我的牌为什么不见了？我不知道你什么牌，我没看。这个啦，见1张的耶，开始见1张，然后就不见了。门清1摸6的牌被打掉了，没有了。吧，随便打，随便打。1万啊？这时候1万为什么能打？为什么1万能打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敢打。没有啊，为什么这时候1万能打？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条子都，我条子都不能放啊。不是这样讲啊，剩2把牌了。哎，把牌倒下来。他刚才听1、4条的牌，无柄当将。自摸了，然后他摸什么不然后呢，敢打？摸了一个2条不敢打，摸了2条我，不会打无柄，下车，下车。为什么要下？结果转手自摸，你为什么要下车？你告诉我。因为海底都没有条子，我想不是大家都，因为剩2把牌了，所以现在是第7场、第8场了，你就要放炮了。反正你现在是输嘛，对不对？你怕什么呢？这个牌转手1摸6，他们转手摸1条，可是你刚才没干啊。不是他发财是1张摸成3张1张摸啊。 3张，他打的时候我只有1张，然后他还讲说都没有人打，我说因为我正准备要丢出来，结果他摸了。对不对？他门清只有1分嘛，我看他门清，对，不是门清只有1分啊，你怕什么呢？对不对？他们2个人基本上来讲，放给他们也就输了，对，输也就输了，对不对？今天的牌只有我告诉你，自是16说后生了，就是这2把牌了，输赢就是磕这2把了，你还在乎什么呢？如果你冲过了，你就对啊。他1摸6，他被扣1分，人家7分了，来一回你倒赢3分，这个牌啊。真的就是，正如奶哥说的，真的就是若雅真的就是唯一的，刚爸妈说的唯一的一场可以赢小乔的机会，你就把它活生生放掉了。我刚刚已经告诉你们大家，就说我们现在是2分起胡，很多人是你就算你放2条，他们都不能胡，你为什么会怕那个2条呢？你知道门庆1摸6对小乔有多大的压力吗？他已经变成由赢变输，你由输变赢了，这1把牌你看多重要了。我知道你心里在滴血，但是若雅你真的好太大意了，这把牌真的。他早就要听，为什么？他4、5、5饼，他吃他的6饼，上1、4条的，我没吃，你应该吃那个牌，哦，你说应该吃，应该吃。他牌吃6饼，之后可以上条子离上听，上1、4条的4、7万，上1、4条4、7万听牌，他不知道吃，然后他一摸呢又摸给5饼，不是我不吃的原因是我想说我第一门棋，不是门清只有1分了，你平胡还有2分呢，小姐。我刚不是有提醒你，你门清只有1分，你不能胡牌，像刚刚那个牌明明有自摸，你不能胡啊。因为你胡牌2分了，你就跟他只差2分了。如果你没有胡到他的话，
对，如果你胡到他的话，凭什么？对啊，那个牌真的好可惜。不要说那个他不玩，其实他那个牌第一张的那个6饼啊，他的3家打6饼，吃啊，他一吃马上摸片啊，哪个他反手摸4万，对啊， 4条是吧？他把它摸4条，我不知道谁摸啊。 7万弹腰平湖哎，马上哎，若雅真的想说，我不晓得他为什么不吃，我后面一讲说对，他不知道，他以为门清楚，分数多。他觉得门清可以自摸6分，所以我就说头脑要清楚。最后一场，啊，很可惜，要不然照理讲，林若雅现在是要正3的，糊掉了。对不对？好，而且在最后一场，那个赵虹桥就起码糊2分糊他的。对啊，如果他刚摸起来，他就对，就是6，他6分嘛9分，我就是6分差3分。对，对，他变正3了。来，最后一场，来，我们先看一下伟军的牌，伟军是1对1条3、8、9条，然后3、4万、6、7万。因为原则上就是，其实你们现在已经落后小乔，这把牌已经是最后一个比赛了。这个把牌不管要做万子还条子，就一定要做牌，要不然你们胡了也等于就是没有胡了。再来就是王莹的牌，王莹一样，你们一定要做牌，真的一定要做牌才能够反败为胜的。再来就是若雅的牌。若雅有对东风，然后1、2、3、8弯，然后3、5、6条，原则上就是你看能够进条子多还是进万子多来做牌，因为现在最能够威胁小乔的就只剩下若雅你了。小乔的牌他稳稳的打好了，因为他完全就不需要这做牌的，他应该是快速的把它糊掉了，他今天就是大赢家。所以若雅听宝妈的话，稳住。好好打你的牌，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，清醒一点。分数数清楚了，只要超过小乔的牌，就是你今天你就是赢。好，来出赛9万。那这一把只要稳稳打的嘛。这一把只有靠林若雅了，看林若雅有没有机会了。是哦。另外2家没有机会了。自摸也是 OK 吧？可以啊，对不对？你只要自摸就4分了。对啊，林若雅只要自摸就有了。 6万。 8万，北9筒9条吃，所以呢，就看你的上家怎么对待你了。大饼。 发财，3条，1万，对啊，那其实没关系的，我又没看到他只是要教你。3条。 南，发财，什么？我不要这个啊！为什么今天都不让我做？今天你就是来做善事。对，我今天是做大家的好朋友。西风，发财，红中，葡萄，吃2条，六饼。哎呦，难。只有他的机会，看这边比较过瘾。只有他有机会，看这边比较过瘾。过我说看这边，看你们2家比较，他有